Hello，大家好啊！差不多一个月没有在做这个兰花的视频了。今天 Family Day，然后这个天气非常好，阳光灿烂，所以拍一个短视频吧，给大家看看我的兰花与一些新长的发出的新芽，给大家看一看。啊，这颗呢？是这个如吗石斛啊，说是花是很大很香的，但现在没见花。这一颗呢，这是新长的芽。整体来说，我现在不知道这个是不是还需要剪了，还是怎么样，还是这个老枝是留着，我暂时把它留着。我觉得应该，如果它不长花的话，也会给这些芽呀、这些枝提供养分吧。这一个整体情况，这是去年10月份，从一个台湾的一个兰园给团过来的。这个呢，是我在兰展上买的一颗锦花兰吧，很小，看跟这个对比说，这个这么高。这个就很小，我觉得有时候小巧的还挺好，又不占地儿哈。这个小，然后这颗呢，这个呢还是新发的，这个芽也是长得也还不错，这个也是新长出来的。这个两个小的长了两个芽，总体来说还不错。就是我是感觉像，因为我一直把它放在室内嘛，温哥华冬天因为室内有暖气，所以还是比较干燥的。觉得浇水还是需要，我一般都是采取浸盆的方式。我觉得等下录完视频，我觉得今天应该给它再浸盆了，植料都已经干了。这一盆啊，这盆可能我连着做了几个视频的，就是这个迷你文心兰。给它换盆，当时来的时候是给它换了一次盆，可能大家应该有印象。现在可以看一下，长得还不错。然后现在有一颗小芽长出来了，这颗算是还是不错的。这个我就是用纯海苔，纯水苔海苔去了，这么贪吃。我觉得它长得还可以，我期待它能够尽快开花。哦，对，这个是秋石斛，上次也是做过，换盆的。当时我买了4颗，现在我有3颗都换了盆了，还有1颗没换。这个是换了盆，当时是带着，也是带着个小芽换的盆。那现在就是长得还算可以，就没有出现问题，所以是跟大家汇报一下。今天太阳特别好，春天到了，所以家里的阳光也灿烂一些了。冬天连着阴雨的那2个多月，实在是它们长得太不好了。我室内的还有一些，当然兰花我到现在还没有死掉的，但是有别的花。我的西洋杜鹃，哎呀，死掉啦！我的仙客兰也死掉了，好可惜。是，确实，我觉得可能在温哥华，很多兰友或者很多爱养花的朋友家里都会有植物灯，我觉得可能还真是有必要。我再琢磨一下吧，看看今年是不是要弄2个灯，到冬天的时候给他们用上。好，现在虽然国内的情况不太好，温哥华现在也有疫情出现，但是我希望春天来了，希望就在，希望一切都会好起来。我也祝愿各位朋友身体健康，万事如意。好，谢谢大家。